政府这个消防公车对咱新化地区尤其咱大坑里、跟大坑里这甲偏远的中部时段若要就医，还是要去咱新化街还是要往咱市内当然是真好的一个施政的措施啦为咱这个山区的偏远地区来做了这方面这个交通，带来给咱这山区这个老伙真大的这个方便。有真侪所在必须要是不是搁干提升一挂，就是讲这个点、这个据点要来扩大，要来增加。我们把原来的绿14跟绿15的2条公车路线，把它变成是小黄公车路线。我想这个对于在地的居民的需求会非常的便利那小黄公车的特色就是它有预约班次，所以除了我们保留原来的这个尖峰学生比较多要搭的这个大车班次之外，把离峰的班次通通变成小黄公车。另外是因为变成小黄公车，所以在这些固定班次以外就可以来预约搭乘。刚刚沿路从172线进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路非常狭小而且弯弯绕绕，确实我们用计程车的车型来服务是最佳的，而且效率也最高。那其实今年我们这个在上半年就开始规划第5期的小黄公车路线，总共会有11条。那都开通之后，会把行政区扩展到27个行政区。咱这小黄公车呢有2种方法。一种是固定的班次，就是甲咱一般坐公车相同。你当站牌仔看时间表，时间到的时阵车驶来，记看到这个小黄公车的牌仔，会记甲下手，车就会停来，互大家当来坐。第2种呢，会当来用预约。若要预约咱小黄公车，就是上班前一天下晡5点进前，打电话来咱这个公车的公司，就会当2个人以上，就会当来预约订车。而且咱站牌1公里以内，可会当到府接送来服务，非常的方便，欢迎咱乡亲多多来利用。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小黄公车的好处，我相信经过我们多次的说明，大家都知道了，是计程车的服务，这个公车、大巴士的收费，对环境也好，减少排气比减少废气。那对这个消费者也好，因为他们的享受会更舒适；对业者也好，因为他们的成本可以降低；对政府也好，减少碳排，大家都高兴。所以是一举多得的一个政策。台南市的公车、小黄公车的覆盖率已经高达超过92%，达到公路局的标准了哈。那我们是从55%从108年从55%的覆盖率，一直到92%。这几年来，交通局的努力大家都看得见。那也感谢业者的支持，更感谢我们交通部公路局经费的支持。让中央跟地方协力，提供民众交通的便利。希望小黄公车的政策能够持续，让服务更多偏乡的民众。大家好，我是杨顺怀，欢迎收看12月3日礼拜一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2025台南圣诞跨年蓝营草地音乐会顶场，有摇滚天团831、创作男神高尔宣、金曲歌后张秀清等侪艺人，并邀请到林家平现身。现场还佫熊熊飞来一只斑鸽，徛伫音响顶悬，感受音乐震撼，成为另类焦点。天团831顶场，连唱6首歌曲，现场气氛嗨到上高点。2025台南好样蓝营草地音乐会伫新营顶场，卡司包含张秀清、陈星月等歌手。创作歌手高尔宣嘛以为走友掀起高调，更意外发现徛伫第一排的斑鸽。一只鸟，那是一只鸟吗？它是活，它是活的摄影机可以这个特写这只鸽子吗？好不好？这只鸽子
还要我们夜夜笙歌。这只鸟啊，还佫飞到树架顶悬，成为大家另类的焦点，相当趣味。同工的焦点，还佫是台顶的12强总教练林亚平，最后还佫有无人机的表演。看到这么多好的表演，看到说很多年轻的市民朋友们都很嗨。我觉得其实我们办这样的活动，不只是唱唱跳跳。玩玩而已，其实是有很多深刻的意义。我们也希望这个台南好样这个耶诞跨年活动持续的办下去。市长柯伟提预告，跨年晚会也佫有更加好的卡司来到台南，堪大家斗阵海到2025。台南新闻所在采访报道。日本女团 ONE5新军5冬以来头摆伫海外表演，就献予台南市跨年晚会。因为有一人对因也佫无较熟，所以市府30号特别提前举办媒体见面会，嘛互因感受台南满满的人情味。而且是日本女性的女子团体 ONE5今年受邀请来台南跨年演唱。30号市府先伫大园皇冠酒店盛大举办媒体见面会，也准备澎湃小食甲美食热情款待，互因感受台南满满的人情味。会中伊嘛用招牌鞠躬舞来回馈给大家。大家好，我们是 ONE5， 好好吃面对31号就将登上台南跨年演唱会，其实因表示相当的紧张，不过一定会抓给观众上赞的演出。会中市长嘛用家己地啊装满伴手来欣赏，希望用美食达成最佳的城市外交，邀请大家跨年拢来台南。今天我们先日团 ONE5先来台南跟大家见面，我们也借这个机会做城市行销，介绍台南的好物，一边是水果，一边是这个饼干甜点或是卤味，这些都是很多好朋友喜欢吃的。那我想我们在地喜欢吃，可是国际的人士我们还是要介绍给他们。当然一方面是他们带来载歌载舞精彩的表演，一方面又是能够来城市来走走逛逛，来行销城市，这是我们很希望带给国外的这个表演团体一个舒适的台南之旅。市府对2019年开始就举办台南好样跨年演唱会，对日本、韩国、荷兰等这些国家邀请艺人来演出，当然嘛希望借此吸引国外观光客拢来台南旅游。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圣药课后照顾中心关进一台车，予后甲社区照顾关怀据点，解决长辈交通不便的困扰，同时嘛希望吸引更加侪人加入健康促进课程。台南市目前总共有649个里，关市合并了后，温暖大台南的愿景，更加落实伫每一个里甲社区之间。目前全市布建完成的有超过400个据点。为了方便长辈到照顾关怀据点，圣药课后照顾中心的董事长王建元嘛特别关进一台接送车。今仔日嘛非常欢喜，我们后甲社区，我们后甲关怀据点，咱的王建元董事长，王主委，帮忙来提供这个专车接送的服务，这非常不简单。捐赠这个其实昨天我记一个啦。我们富康巴士全台南市有155部富康巴士，它每年要跑25万趟，平均一部要跑1650趟，一档啊。一趟如果甲伫溪坝迄较远的一抓一趟一趟如果100公里，一年要走16万公里；一趟如果50公里，一年要走85000公里，迄种消磨做大的，所以这个接送都很需要帮忙。谢谢我们王主委阿元伫地方不但是大家拢非常敬重的嘛是对咱社福利无遗余力。关键的仪式包括市长黄伟哲、东区区长黄炳源，还有侪位的中央甲地方的民意代表出席。区公所表示，目前后甲社区发展协会除了伫活动中心设置关怀据点以外，伫今年度
阁受到教育局的委托，接办东区乐龄学习中心，提供55岁以上的族群有多元化的学习机会。除了教会本地长者以外，嘛希望鼓励更多乐龄的族群会用积极到场参与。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南区喜树万丰宫12档之过的王尊石石顶圆满，庙方是开186道平安宴，感谢各单位甲友奖，同时举办王尊以及3府千岁的意向广告看板点灯仪式，祈愿平安。喜树万丰宫每12档举办一间的3条王石大典，今年结合南区公所甲伫5大高背景的宫庙，举办台南400。万丰王石南区民俗的圣典活动，日前祭典圆满。28号暗时举办平安宴，现场还佫举办点灯的仪式，将王尊甲伫3府千岁以上的示意图做成大型的广告看板，希望来年平安。做就已经完成了，今仔日叫着大家共同来参与，咱有180几道的迄个个工作人员甲服务人员，当来遮。咱今仔日有一个迄个个点灯的仪式，起灯的仪式，就是讲咱甲做就迄个个咱3府千岁，甲咱的王尊，请王的王尊来迄个个展示一个，咱有一个示意图，就是伫咱后壁遮，这个示意图伫后壁。这个就是讲，咱要留着，互咱的信徒，咱的乡亲人了解讲，这边的迄个个做笑，圆满完成了后，咱佫有留一个尊底伫遮，互咱大家保持一个怀念的心态。就是咱3府千岁，就算做咱的神威显赫。咱的王尊也真顺遂，这边一切代志拢很圆满。现场包括市长黄伟哲、民政局长江玲煌，还有立委陈廷辉，以及座位的地方议员代表拢出席，场面盛大。经过这科就已经圆满了，中间经历足侪人的付出心力，出钱出力，我想咱王爷一定会保庇大家拢平平安安。拄好今仔日是12月新历12月28。不过3天就要过年所以伫遮大家拜一个新历的早年，祝福大家平安幸福。感谢万丰宫长久以来，那是咱社区的信用中心，嘛是咱台南市非常公营的一个信用中心。对着人心的这个善化，对着咱的社会和谐，对着咱。城市的进步拢有足大的帮助。咱的建设圆满，互咱地更较好，互咱台南更较好，互咱台湾愈较进步，这也是咱大家共同目标。所以伫遮再次感谢大家。平安宴总共是开186道，现场庙方并且办证各机关团体、友奖以及各级学校、个人等颁发感谢的匾仔。感谢各位对这届祭典的帮忙和赞助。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中央新闻在基隆，中嘉新闻在台北，中嘉新闻在新北，中嘉新闻在桃园，中嘉新闻在台南，中嘉新闻在高雄，忠实呈现最佳新闻。每周六下午1点，请锁定高雄都会台中嘉新闻周报，带给您最在地的观点，最有人情味的报道。台湾好新闻就在中嘉新闻周报。迎接2025元旦，白河17号蓝天宫将发送114份加7月开运红包，另外种了10几档的皇冠龙舌兰，即马正伫咧大量盛开，嘛欢迎民众会当前来祈求，有机会会当免费早回去。元旦来到白河蓝天宫，除了有结缘开运的红包以外，嘛用个神煞欣赏皇冠龙舌兰一体开花的现象。南天宫的主委方张金凤表示，种植皇冠龙舌兰10外档，目前总共繁衍出大大小小数百万丛，而且正大量盛开，欢迎民众前来赏花领结缘的红包。我们今年一样，在元旦会发放114包的红包给大家，里面有1000元的，有500的，欢迎信众大家一起来领取。然后这一次我们因为结合我们的龙舌兰盛开，所以我们邀请大家来这边打卡。我们有准备114个
平安符货柜，而且颜色跟我们平常不一样，有特别把它标注114年，所以希望大家可以踊跃来参加。观赏咱这个皇冠龙舌兰吼，啊，迄种一辈子吼开花开一遍。啊，迄种做10多年才会当开花，啊，即嘛吼，迄种100多丛做一摆开花，啊，会当吼来有这孕育吼100多万丛的栽啊吼，啊，这要来真爱要来分享给大家，啊，大家来拜本府千岁上煞来分享真爱，把真爱带回家，可比千岁相随。8月17号，南天宫过去3冬，每年依照年份发送开运的红包，吸引着真侪信众到场来领取，并且结缘。2025年，民国114年，南天宫预计发放114份，有着本府千岁，甲着文武财神加神的开运红包。114份的红包，其中有10份总有1000元的纸钞，其他还有500块甲着100块不等的金额。摕着什么款的金额，拢爱看个人的福分。另外，甲着皇冠龙舌兰来翕相拍卡，还佫用个兑换限量的礼物。台南新闻综合报道。台南美佳公安宫相隔72天举办3条建招送天使，总计有24组新桥上摆顶头参与，其中下拿建安宫中大元帅是穿250两黄金出巡，万福安摕出8档的头旗，高背景大车壁比倒一间较有诚意。台北大龙洞保安宫出动快木作架，还会吞云吐雾，相当吸睛。保生大帝更佩戴4条80两的纯金条。米街广安宫送天师，各宫庙先表仙。下林建安宫恭请出有南霸天称号的中坛元帅，穿着金牌、金帽、金战甲等等，行头高达150两黄金，价格超过1500万。特别要车在保大呢，就是要来保护咱的新尊啊，以及咱的金牌。开基灵佑宫也替玄天上帝打造全新金牌，县城隍庙则是请出童子爷公庆赞盛世，有2名学童装扮成童子爷公，向信众撒纪念小物，象征赐福。万福安更拿出压箱宝，是具有100年历史的凉伞和头旗。找到这较早差不多100当前的迄个物件，啊，所以讲要分享给大家，知影讲阮庙场有这个古物。咱50当前的时阵吼，咱就有出这个东水爷，啊，这届公安经的时阵，你给咱家大高杯吼。米街广安宫建庙超过300年，但上次建教与这次相隔72年。焦培进趁着这回一次还清，24顶神教上百组阵头，堪称府城年度最大可疑。因为咱有当着大娘嘛，所以一定爱做桥。今仔日出足个人头出来，互阮感觉也无上的公营安尼。富城人就是重感情、重交陪、爱民主，所以每一遍送天使的时阵吼，拢会非常热烈。这边是双倍奉还啦，条面加大，加歌，安尼哦，系啊，计划是讲传统啊。一大早市区就有庙会热闹的锣鼓声，大街小巷也全是等着拜庙的阵头。预估破万人次参与的送天师，虽然难免影响到交通，但也让更多人认识在地宗教信仰。记者周怀看的报道。酸菜鱼是重庆的经典菜色，有业者为着迎合台湾味，自创品牌，除了选择在地食材，也佮研发创新菜色梅仔鱼，互唔敢食咸的大小朋友买当食。用餐时间一到，吸引满满客人的餐厅卖的就是这一道酸菜鱼。源自四川重庆这道经典菜色，店家除了坚持选用高品质、Q 弹细嫩的乌里鱼，为了迎合台湾人口味，虽然豪迈撒下花椒油，但酸麻和油腻不再爆表，喝起来开胃暖心。加上严选台湾在地食材来融入料理，颇受欢迎。它端上来的时候味道蛮香的，很香，对。然后它的配料其实是蛮多的。哎呀，然后那个鱼皮，它的香酥鱼皮，哎呀，沾在那个汤酱里面吸收那个汤汁，味道其实是很好的。
那个鱼的那个香酥的感觉、口感，然后再沾上那个有加上那个汤汁，对啊，我觉得很好。不辣的，我刚刚有吃一口，会有点麻，对，但是还可以接受了，可以配个饮料喝。我们的话，我们是有融入嘉义的小农的酸菜心，然后跟花莲的那个腌萝卜这样子。吃美食也要长知识，因为台湾被形容为海上昆岛，如同传说中大鱼，所以店家引以为傲，以台湾精神自创品牌。这3年的改良，把它改良成比较不会那么油，那口味不会那么重，那比较符合台湾的调性。那为什么我们叫昆昆？因为台湾的古名以前叫昆岛，它像海上的一只大鱼，所以我们把它定义成昆昆，就是我们想要做成一个台湾味的酸菜鱼。那在我们的风格啊，像我们会运用很多台湾的老瓮啦、藤编啊、竹编啊，或者是铁花窗啊，来做一些我们装潢风格，想要把台湾元素融入到这个产品、这个名字里面，这样子。为了抓住每一位客人，如果不想重口味或不敢吃麻辣的大小朋友，业者也以麻油为基底，独创梅子鱼。酸菜鱼2-3人份，中等价位就霸气十足，搭配其他料理和解腻的饮品，十分物超所值。带您来尝鲜。记者郭文吉台南报道。拍假模是上受到学生喜爱的游戏平台，新北市教育局甲平台阁签署合作，双方共同宣誓，将持续推动教育作为转型。请签署新北与拍假模携手10周年，联手打造切身生平台3.0，再创未来精彩新巅峰。Pokémon 是新北亲师生最喜爱的游戏平台，现在已完成点数累积自动化，协助自主学习。截至今年11月底止，总点阅量就达到了370万次。新北市教育局13号与 Pokémon 再度签署合作备忘录，双方共同宣誓延续10年的合作基础，持续推动教育数位转型，携手再创10年的新巅峰。我们过去没有这么好的一个环境。那但我们我记得疫情的时候，一个晚上，全国的老师都学会了线上教学。就是这个整个我的心得是什么？我们正处在一个前所未有的科技教育时代。各位有没有这种感受？好像今天没有学 AI， 你可能明天就活不下去。所以这个是一个我们没办法想象的未来时代。我们的教育随着这样的一个，我们站在顶尖的浪头上，我们要去怎么样去带领我们的孩子，在未来能够更有竞争力。整个数位学习是一个重大的改变。现任教育部次长的 Pokémon 平台创办人叶秉成表示 ，Pokémon 平台过去10年跟新北市教育局合作，致力于让孩子们拿回快乐学习的主动权。看到学生们学习时眼睛发光，全身闪闪发亮，也让大家更有动力坚持下去。利用游戏化学习的方式，让孩子们在学习的这些事情当中，可以得到成就感。同荣国小苏伟琴同学表示，自己很喜欢 Pokémon， 用游戏取代测验，答对题目会非常有成就感。同学之间也因为讨论而更加团结了。Pokémon 呢，可以让我学习可以放松的学习，透过玩游戏的方式，也可以增加我的学习动力，不会让我觉得很刻板。教育局方面表示，将持续积极推动与各教育平台间的合作，并配合生生用平板计划、学校网络设置等，将提供硬体设备到鼓励教师教学实践，全力辅助教学现场。未来更将善用数位科技，针对学生学习历程，善用 AI 分析，找出适切的教学方法，完善科技教育化的准备。记者吕奇坤、沈清华新北采访报道。感谢你收看12月3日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杨顺怀，咱再会。
还记得演练抗震保密3步骤吗？我记得哦，趴下、掩护、稳住。当发现建筑结构毁损且评估不可久留时，这时要带着避难包前往避难场所紧急避难。说到避难，全民防灾1点通或消防防灾1点通 App 可以查询最近的避难收容处所及导引。发生灾害一定要冷静，更要记得以上紧急避难方式哦。租屋看屋时，应注意屋外式热水器是否安装在室外通风处。如热水器装在室内，则需选择有强制排气功能的热水器或电热水器。可上各地方政府消防局网站查询合格承装业名册，委托承装业者进行安装。最后再次提醒大家，使用热水器的时候一定要保持空气流通，防止瓦斯燃烧不完全，避免一氧化碳中毒的风险哦。你听过只差确认吗？交通部于112年3月起，已全面要求运输业驾驶人应落实路口停让行人，并要求大客车驾驶人于路口要执行只差确认。另外，大货车驾驶人也于113年8月扩大响应，转弯暂停，安全再行运动。大型车辆路口应停让，只差确认，安全有保障。投资型诈骗，你是否曾经在社群网站上看过一些关于轻松赚大钱的广告？事实上，这类型的诈骗手法往往以快速致富作为卖点，吸引被害人上当，并以不真实的小额获利，逐渐降低被害人警戒心，引诱被害人开始大量投资。等到被害人真的大量投资之后，随即捐款而逃，千万别上当啊！轻松致富多陷阱，脚踏实地最实在。专注好的内容，让生活不再迷惘。善用网络，转出精彩人生。现身河投资群组，传授心法，保证获利耶！下载 APP， 投资储值。等一下，我没有开任何投资群组，这个是诈骗。打诈新司法上路，扫荡投资诈骗，严惩诈欺犯罪，最重关12年。有疑虑就打165，让政府来帮你。打诈新司法，加重刑罚，共同打诈。大家好，我是诈骗集团，今天我要告诉你们我是怎么骗你们的钱呐。高贝贝，你涉及的洗钱案，必须先把账户的钱交给我们监管，赶快把钱汇进来。假装男女撒撒娇啊！买完游戏点数用赖传给我，我们就可以见面喽。是不是很容易啊？其实我还有一个绝招哦。那请您用自动提款机来解除分期付款的设定，这样才不会连续12期被扣款哦。钱如在，你被我骗过了吗？165反诈骗专线，关心您的钱，是关心您啦。还记得演练抗震保密3步骤吗？我记得哦，趴下、掩护、稳住。当发现建筑结构毁损且评估不租屋看屋时，应注意屋外式热水器是否安装在室外通风处。如热水器装在室内，则需选择有强制排气功能的热水器或电热水器。可上各地方政府消防局网站查询合格承装业名册，委托承装业者进行安装。最后再次提醒大家，使用热水器的时候一定要保持空气流通，防止瓦斯燃烧不完全，避免一氧化碳中毒的风险哦。投资型诈骗，你是否曾经在社群网站上看过一些关于轻松赚大钱的广告？事实上，这类型的诈骗手法往往以快速致富作为卖点，